小萌娃在捡瓶子的路上被导演相中，选他与豪门少爷交换人生。第二天竟被姐姐狠心抢走。可姐姐不知道的是，她前脚刚被节目组接走，妹妹就遇到了交换过来的大少爷。此时刚采完蘑菇的小女孩为了躲避豪车，摔进了路边的沟里。她背后顶着个背篓，四脚朝天，怎么挣扎也翻不回来。好在车上下来的大少爷伸手将小女孩捞了上去，随后问道：“你家大人呢？有没摔痛？”小女孩没有回答，明明浑身湿透，冻得哆哆嗦嗦，她却趴在沟边，想伸手去捞掉水里的蘑菇。见状，大少爷心里一紧，一脚将司机踹进了沟里。你开的好车，滚下去捡。等蘑菇捡完，小女孩才终于跟回了魂似的。她抬起脸盯着盛彦周，谢谢大哥哥。盛彦周家里没有妹妹，被这么一叫感觉麻酥酥的。他咧嘴一笑，我干不少坏事儿，还头一回有人谢我。你叫什么呀？木猪猪。眼看着俩人就这么聊上了，节目组受不了了，大少爷，咱们已经迟到半小时了，那边还在等您呢。盛彦周却根本不在意，那就让他们再等半小时。说完，他脱下身上的外套，把木猪猪一捂，还冷吗？木猪猪茫然摇头。节目组只觉得眼前一黑，盛大少身上这外套是定制款吗？往那小孩身上一裹，沾了多少泥巴呀？那还能要吗？而盛彦周懒得理会，抱着木猪猪准备送他回家。另一边，村长的孙女木庆庆走下了飞机，没有人知道她是重生回来的人。上辈子木猪猪去录一个叫《交换人生》的节目，被豪门收养，从此走上了人生巅峰。回过神的木庆庆双眼晶亮，木猪猪，从今以后，你的人生由我替你来过了。木庆庆就这样被节目组的车载着，抵达了盛家的豪宅，迎上工作人员手中的摄像头，她却一点也不紧张，甚至大方的和迎面而来的管家打着招呼。弹幕见状已经夸上了，小姑娘挺大方得体啊，住在这里真跟公主差不多了。突然有点好奇，从这地方换去的盛大少是什么情况？镜头也恰好切到了盛彦周那边的视角，画面定格在一间破败的屋子，大半边垮塌，全靠木头横梁撑着，真绝地求生啊！木庆庆家这么穷，好可怜啊！一时间观众纷纷表示同情，而盛彦周眉头早已皱得能夹死蚊子。你就住这样的地方？随着镜头下野，观众们这才看见一个瑟瑟发抖的小女孩轻轻点了下头，他们的视线一顿，这不是那个爱撒谎没家教还偷东西的木猪猪吗？哎呀，盛大少别和他说话，这就是个小骗子，当心他偷你东西。这时木猪猪抬脸问道：“你要进来喝杯水吗？”盛彦周扯了下嘴角，别说喝水了，这破屋子他压根就不想进去。一旁的工作人员也劝阻道：“人也送到家了，要不我们就回去吧。”这不说话还好，一说话盛大少的叛逆劲儿又上来了，他一手按在木猪猪的背后就要进去，结果一个跨步，盛彦周把木猪猪家的门槛踩踏了，本就破破烂烂的房子更加破烂了。你放心，我给你赔。他话音刚落，里头突然响起了一阵方言的怒骂声：“小娼妇，现在才回来，你要冻死你！”盛彦周没听懂，木猪猪听懂了，但他只是轻轻吸了吸鼻尖，然后迈进门，噔噔噔去点柴烧火煮开水。而盛彦周连忙扭头去打量四周，室内没有灯，只从破开的墙洞上借光，隐约能看见油布后躺着个人影。刚才说话的应该就是他吧？不等盛彦周回过神来，一双被热气轰得发红的手捧起一碗热水，出现在他的视线中。给你喝。这小孩好会啊，这是讨好盛大少呢吗？别喝呀，脏！这个房子脏死了。和弹幕里的激烈反应全然不同，盛彦周劈手夺过木猪猪的碗，重重往那土灶上一搁，并冷声道：“喝什么水？太好了，盛大少没喝。到底是农村小孩，讨好手段有限，谁看得上这双脏手端的东西？”下一秒，盛彦周却把木猪猪提溜起来夹在怀里，扭头冷着脸问工作人员：“哪能洗热水澡？让他先洗个澡去，人都要给冻傻了，还给他倒水喝呢。”节目组想说：“大少爷您是来录节目的，不是来做慈善的。”但话到嘴边，想起来人是让节目组的车给下沟里去的，于是只能忍了。盛彦周说一不二，夹着木猪猪就冲回了车上。木猪猪鞋都甩掉了一只，他有些懵懵的抬起头，但只能看见这个少年线条锋利的下颌。他抿紧唇显得很不好惹，可木猪猪还是挣扎着喊：“我阿爷还没喝上水。”盛彦周有些生气，他有手有脚自己不会干了，干嘛要你一个小孩去伺候？对啊，爷爷没有脚。此话一出，盛彦周望着眼神澄澈的木猪猪，他觉得他更可怜了。紧接着盛彦周抬手按下车窗，让工作人员去给他爷爷喂点热水。弹幕这会儿也沉默了下，这木猪猪挺惨的呀，守着个破房子，还有个丧失劳动力需要照顾的爷爷。不是，你们真信啊？这不明显节目剧本吗？很快，车子来到了村长家门口，早等待多时的村长连忙上前迎接。来啦，床都铺好了。他的话还没说完，就看到盛彦周怀里夹着个木猪猪，村长顿时一脸不悦：“木猪猪，你干什么你？要不是想到有摄像头，村长这会儿已经要开骂了。”见状，工作人员赶紧把村长推到一旁解释，而盛彦周直接带着木猪猪进门上楼，根本不像客人，反倒像主人。他把人往里一推：“洗吧。”木猪猪站在浴室里，无措地转了个圈，他笨拙地去摸开关，水喷了他一脸。盛彦周在外面就听见水一会儿开一会儿关，紧跟着门打开了，探出来一颗湿漉漉的脑袋。我不会用。闻言，盛彦周长吐了口气，想起来这小孩多半没见过花洒这东西，于是只好闭着眼睛教他使用。这么一通折腾下来，木猪猪洗了半小时才出来。这时，村长谄媚地拿着木庆庆的衣服走上来，要给猪猪换，却被盛彦周拒绝了。他直接把自己的卫衣给木猪猪换上，由于衣服太大了，他穿着像是一条肥大的裙子，整个人就这么呆站着，有种说不出的可爱。这会儿摄像头也拍到了木猪猪的模样，弹幕一下又炸了，这款卫衣一件10万多块啊，怎么就给他穿了？让观众更惊讶的是，盛彦周拿起吹风机，冲着木猪猪的脑袋吹了起来，他一边吹还一边吐槽：“你这头发狗啃的吗？发尾参差不齐。”木猪猪表示是老师剪的，他呆呆
呆地站在那里，伴随着温热的风，他从来没有这样暖和过。等吹完头发，盛彦周又再把帽子给他一扣，嘿嘿，这样出去就不冷了。看着只露出一点雪白的下巴人，盛彦周忍不住嘀咕，挺特么可爱。就在木猪猪临走前，盛彦周想了起来，等会儿你鞋少了一只。木猪猪已经为自己的鞋哭过了，这会儿倒显得坚强又大方起来。他说没关系，他已经给了他很多东西了，也许鞋还在原地等他呢，没在原地也没关系，他还可以去垃圾堆捡。这时村长迫不及待地插声，要不把庆庆的鞋给他穿。他一是想赶紧打发走木猪猪，二是想讨好盛大少。然而盛彦周却很不满，要别人的破烂干嘛？有脚气怎么办？村长和弹幕一阵无语，最后还是工作人员累成狗，开车去附近的小镇买了双鞋回来。盛彦周就这么赔给了木猪猪，才准他走。走出了村长的家，他都没有回头看他一眼。盛彦周没由来的有点不爽，木猪猪被送回了家，不过阿爷却破天荒的没有骂他，因为节目组的人给了他1000块，说是赔给木猪猪的精神损失费。木阿爷眯起眼数了一遍又一遍，他将钱揣进了内裤里，随后一把抓住了木猪猪。今天来的是什么人？是不是城里人？木猪猪点了点头。蓝婶婶说他们是来录节目的。木阿爷不懂那是啥，只是笑了笑说好，你下次还带他们回家。木猪猪愣了愣，表示他们不会再来了。可爷爷却生气了，你今天是不是得罪他们了？木猪猪不知道怎么和阿爷讲，他翻到过一本破破烂烂的童话书，里面有个故事叫卖火柴的小女孩，个子高高的哥哥带她回家，又带她去村长家洗热水澡，又给了她衣服和鞋子穿，就像是她划开了一根火柴，所以才有了这样一段美梦。火柴会熄灭的，美梦会溜走的，所以他们不会再来的。另一边，盛彦周坐在硬邦邦的木头椅子上，想起了木猪猪，这里太穷了，等他回去了就开始捐钱，先捐个6、7千万，给木猪猪多分点。盛彦周嫌弃地看了一眼主卧里摆着的大床，他心头烦躁难消，干脆推门出去看看月亮得了。可刚走几步路，就听到隔壁房间传来村长抱怨的声音，这位盛大少就是个祖宗啊！爸，你忘了庆庆说的话了？盛大少家里可是上千亿的资产啊，他不是祖宗，是我们的财神爷。劝说的男人是村长的儿子。盛彦周听到这里，差点嗤笑出声，想屁吃呢，就算有钱也不会分给他们。下一秒，又传来村长担心的声音，哎，我没想到他进村的时候，竟然撞见了木猪猪，鬼知道是不是那小丫头发现了什么。听到这，村长儿子明显慌了，怎么这么巧？恍惚间，盛彦周的表情慢慢变了，听起来这村长一家对木猪猪有什么图谋不轨的地方。他想也不想就拿出手机按下录音键，半晌，村长儿子的声音才又响起，这事你不用担心，你好好留住盛大少，到时候我给他阿爷拿800块，保管他把木猪猪管得死死的，再也见不到盛大少的面。这时候盛彦周的拳头已经捏紧了，他们想干什么？连一个小孩都对付。盛彦周偏偏不信邪，既然不让他见木猪猪，那他就是要见。第二天一早，一夜没睡的盛大少拖着行李箱出现在了村长家门口，工作人员都要疯了。大少爷，您这是想回城？而盛彦周淡淡的回复道，我不想住这家，换个地儿住。说完他把行李箱一丢，自个儿先上了车。工作人员一看人都坐驾驶座上了，魂都吓飞了，这位爷还没满18呢，哪能开车？工作人员头疼的跟了上去。村长闻讯匆忙赶来的时候，一手还提着裤子，皮带不知道掉哪里了。大少，您不能走啊！一脚油门，车扬长而去，喷他一脸尾气。村长一边咳嗽一边悲苦的喊，大少，您和我们家做的交换，您不能去别的地方啊。车里，工作人员小心的去打量盛彦周的脸色，实在想不通村长怎么一晚上就把人得罪这么狠。盛彦周合着眼一言不发。当摄像头重新架好，观众们发现画面又回到了那个熟悉的小破屋子前。这时候木猪猪刚踩完火机回来，一走近就看见了盛彦周的身影，他微微张着嘴，表情呆呆，以为自己起猛了。这时盛彦周以一种不容拒绝的口吻说，木猪猪，从今天起我要住你家。木猪猪满脸问号，为什么呀？盛彦周有点憋气，村长家恨不得跪下来求他别走了，这小孩怎么还在问为什么？最后盛彦周骗他说，因为我给了你衣服和鞋，你能留我住吗？木猪猪本能地点了下头，然后又摇了摇头，这里住起来不好。一时间弹幕一下又吵起来了，好一个欲擒故纵，这小孩到底怎么把盛大少骗来的？小年纪了不得呀！但不管弹幕反应如何激烈，行李已经进门了，盛彦周一条腿都跟着迈进去，木猪猪在后面拦都拦不住，只能一下抱住他的大腿。盛彦周低下头看见他毛茸茸的脑袋顶，顺势搓了一把，然后一提腿就把木猪猪整个带了进去。弹幕惊呆了，我去，好有男友力！盛彦周进门的动静惊醒了木阿爷。谁？木阿爷坐起来，一手捂着藏钱的地方。盛彦周撩起那层做隔断的油布，3两步就到了木阿爷的跟前。我姓盛，以后就住你们家了。木阿爷猛了下，他辨认出一旁工作人员熟悉的面孔，那1000块正是他们给的。于是木阿爷朝工作人员的方向亲了亲，你们要住我这里总得给钱吧？录节目上电视那还得另外给钱。木阿爷的话被向导立马翻译了一遍，弹幕瞬间炸开了锅，难怪说木猪猪不是个好东西呢，他爷爷原来就是这种货色，上梁不正下梁歪。工作人员也差点气笑了，这老头没事吧？这么个破地方，他还想要多少钱？工作人员转头看了看盛彦周，见这位祖宗没有一点动摇的意思，他们只能先去跟总导演汇报。见状，木阿爷像是已经拿到了那笔巨额酬金，他转头对着木猪猪咧嘴笑道，你说他们不会再来了，可他们来了。盛彦周听到地方向导翻译后的话，他像是想到了什么，难怪小孩从村长家走的时候连回头看他一眼也没有，原来早就清楚他们不会再来吗？
想到这，盛彦舟难受地抓住他的小手，轻轻搓了2下，青白色的手很快就恢复了血色。我住这里，你不高兴吗？穆阿爷虽然不会讲普通话，但是听得懂的。他一下瞪大了眼，隐晦地怒视着穆猪猪。这一幕刚好被摄像头记录了下来。有没有人觉得穆猪猪的爷爷看他的眼神很不对劲呢？是有点恐怖，像是威胁。这头的穆猪猪缓缓抬起头，望着盛彦舟小声说：“我没有捡到阿拉丁神灯呀。”盛彦舟没听懂，穆猪猪苍白的脸上混杂着困惑：“我没有对着灯神许愿呀，为什么你会来呢？”听到这话，盛彦舟的胸口就像是被什么闷闷地敲了下，他低声喃喃道：“真可爱呀，怎么能说出这样天真无邪又动人的话呢？”镜头外的观众也瞬间哑然一片。要想顺利住这里，还得他亲妈点头，节目才敢继续进行。于是盛彦舟走到屋外，站在小山坡上，他一手按着穆猪猪的脑袋，强迫他待在自己的身边，一边拿出手机拨通了母亲的电话：“妈，村长家过于豪华了，这很不利于满足您对我的希冀，所以我想申请去另一个更加破烂的地方居住。”那头圣母盯着屏幕，发现来电号码没错，声音也没错，他不知道混世魔王是疯了，还是想玩什么新花招。圣母要问问导演发生了什么，因此总导演殷切地接过盛彦舟的手机，找个安静的地方，5分钟就把事情讲清楚了，顺便还着重讲述了穆家村对穆猪猪的评价。这个小孩儿确实品性不好，但盛大少不知道怎么回事，非要住这里。其实我们也很担心他会不会因此赖上盛家。总导演紧跟着小心地问：“您的意思呢？这事儿要不就这么算了？”盛彦舟的母亲虽然是画家，但她的性格却更像是杀伐决断的总裁。听了导演对穆猪猪的控诉，他语气依旧平稳：“随他去吧，如果连这样的小问题都处理不了，他以后也别继承盛家的家产。”总导演的声音顿时卡了卡，于是事情就这样敲定，合同也很快的治好了。不过立马又遭到了盛彦舟的反驳：“你们打算和他爷爷签合同？”盛彦舟和穆阿爷总共也没说过几句话，但不知为何，他心底就是有种本能的提防。就在这时，穆猪猪细弱的声音插了进来：“那个有多少钱？”闻言，节目组的脸色微变，并在心里想到，果然跟他阿爷一模一样，这么急着要拿钱啊。但盛彦舟没想太多，看了眼合同说：“2万也太少了吧，你们打发叫花子呢？”节目组擦了擦汗，压低声音劝道：“盛少，您不能打破市场规则呀，突然给出一笔巨款，对一个扎根山村的贫困户来说，会招来别人觊觎。”好在盛彦舟被劝服了，他转头问了问穆猪猪够吗？穆猪猪迎上他的目光，瞳孔微微舒张，眼底好像更亮了些。“可以不要把钱给阿爷吗？那给谁？”工作人员插声，这一幕并没有避开镜头，所以弹幕又骂开了：“小小年纪就想私吞钱了！6给村里的满婶婶、兵叔叔。”穆猪猪掰着手指头数了几个，完全出乎了节目组的预料，甚至因为太过惊奇，总导演声音都变了调：“给他们干什么？”穆猪猪认真的说着：“爸爸走之前从他们那里骗了钱，要还钱给他们。”工作人员从震撼中回神，再看向这个营养不良的小丫头，目光复杂多了。对了，之前走的时候给穆阿爷拿了1000块，是给穆猪猪当精神损失费的。工作人员犹豫片刻，还是补充说明了一下。盛彦舟一听立马皱眉：“办的什么事儿啊？既然是赔给穆猪猪的，干嘛不直接交给他？”工作人员顿时面露尴尬。盛彦舟蹲下身问穆猪猪：“你知道这事儿吗？”穆猪猪茫然摇头：“阿爷没和他说收了别人的钱。”盛彦舟没再说什么，这钱他得给穆猪猪要回来，不能因为人家年纪小，竟都挑着他欺负。这穆家阿爷一个为老不尊的玩意儿。另一头，穆庆庆问佣人要了一些东西，然后自己做出了一幅手工画，用的是后面几年才会开始流行的莫兰迪色。他记得圣母是个画家，这一手肯定会讨徐女士的喜欢，甚至他已经猜到自己会被怎么样夸赞了。穆庆庆忍不住抿唇一笑，随后他自信拿着画下了楼，问管家：“叔叔和阿姨什么时候回来呀？”管家神情不改，表示今天也不会回来。穆庆庆失望地回到房间，走进浴室，只有这里没装摄像头。他悄悄掏出手机，那是临行前他爸塞给他的，他要看看那位盛大少在他的家里过得还好吗？谁知道一拿出来，静音模式下39个未接来电，全是家里打的。穆庆庆脸色一变，有种不好的预感，他解下小型收音麦，又抠掉了微型摄像头，然后才回了电话：“庆庆，出事了，那个盛大少一进村就遇上了穆猪猪，盛大少搬到他家去了，怎么办？”村长哭天抢地说着，穆庆庆的脸色控制不住的变得铁青，这点小事都办不好，重活一世，他就是重生文的主角，就该一帆风顺大杀四方，偏偏这些没用的家人只会拖他的后腿。这时候工作人员来敲门了：“穆庆庆，你没事吧？你那里怎么下线了？”穆庆庆只好挂断通话并藏起手机，随后重新佩戴好设备，拉开门，装作悲伤的低声说：“对不起，我想家了。”这一幕让网友纷纷升起怜悯心，穆庆庆真的好讨人喜欢。圣母什么时候才会回家呀？穆庆庆贴心的给他准备了礼物啊，他也惦记着自己的话，于是主动和管家提出能不能拍照发给许阿姨看。管家点点头。许秋来正在自己新开的画廊里巡视，手机震动一下，接到了新的消息，他点开一看是管家发来的：“小女孩亲手给您做的，她很期待您和先生回家。”许秋来打开附带的大图，他是个画家，真正的艺术家，第一眼看过去，脑子里就立刻以专业水平做出了评判，匠气太重，过于媚俗。而这头的穆庆庆正抬起头，露出期待的表情。管家爷爷，阿姨怎么说呀？为什么管家的表情仿佛便秘？许秋来是个世界知名的大画家呀，他可能看不上。弹幕一下沉默了。穆庆庆这时候也隐约读懂了一点气氛，他的心头一拧，竟然讨好不了许秋来，那上辈子穆猪猪是怎么讨好成功的？穆庆庆压下心头烦躁，故作乖乖的说道：“是不是阿姨正在忙？那我们不打搅她了。”与此同时，穆猪猪准备去上学，盛彦舟想看看他去学校的样子。就这样，两人花费了2个小时徒步走到学校，教室有点漏水，盛彦舟刚陪着走进去，就忍不住想骂脏话：“快看，撒谎精来了！”
不知道是谁喊了一句，让盛彦舟肚子里的脏话顿时变得更多了。他们正盯着穆猪猪露出嫌恶的表情，不是撒谎精，有男孩出声纠正。盛彦舟顺势看过去，却没想到那男孩接着嬉笑起来。我妈说了，穆猪猪是小婊子。盛彦舟一听，心头的怒火腾一下燃起8丈高，他一个大步直接跨到了男孩面前，揪住领子就把人提了起来。你说什么？身高差距加上盛彦舟一身的气势，男孩瑟瑟发抖。你干什么？你谁啊？盛彦舟冷笑，老子是谁关你屁事？你家大人没教过你，长一张嘴不是用来喷粪的吗？其他学生吓坏了，连忙喊着打人了，大人打小孩了，然后就奔出去找老师了。盛彦舟觉得真是无语，上次和他干架的那还是袁氏集团的公子爷呢，这帮小学生还真不配他打。这时候盛彦舟感觉自己的袖子被人轻轻拽了拽，他扭头去看，就见穆猪猪踮起脚尖，脸上倒是没什么愤怒，他只是认认真真的和他说，王小志妈妈很凶，会要我们赔钱。盛彦舟没撒手，任由男孩拼命蹬腿，他老神在在的看着穆猪猪，我这个人别的不多，知道我什么最多吗？穆猪猪茫然摇头。盛彦舟接着说，钱，我的钱够我揍他800回了。王小志一听800回，心想自己脑袋都要被打扁，顿时喉咙里挤出了更惊恐的尖叫声，妈，救我命啊！负责3年级的老师姓魏，他走进教室，正好听见盛彦舟那句揍800回。魏老师脸一拉，重重推门，门撞上墙壁，发出砰一声响。魏老师觉得这样应该很有震慑力了，随后他清了清嗓子开口，我不管你是什么人，你怎么能在这里欺负我们的学生了？魏老师喊着就要去扒盛彦舟的胳膊，盛彦舟看着年纪不大，但任魏老师使尽了力气也没能掰动。穆猪猪这时候连忙又拽了拽盛彦舟的袖子，盛彦舟才一松手，让那男孩跌坐回了位置上。男孩哇哇大哭，我要被他打死了，我要我妈，我要找我妈。魏老师想说太过分了，但他对上盛彦舟的眼睛，又什么都说不出来，心想事这么大，他干脆去了校长办公室，打电话给王小志的妈妈。王小志家里是杀猪的，他妈妈围着皮围裙，手里抄着一把刀就过来了。谁打我儿子？给我滚出来！节目组一看刀都动了，顿时一个头两个大，这怎么才刚开始就闹出事了？工作人员赶紧就往上冲，这盛大少要是少块皮，他们都不好交代啊。这等一冲上去，却发现盛彦舟站在那里，不慌不忙的将门一开，正对上王小志妈妈。你要宰谁？王小志妈妈恍惚了一下，她感觉到了来自豪门贵公子的冲击，但她还是抓紧了手中的刀，咬紧牙关。谁欺负我儿子，我宰谁。她的乡音也浓，但勉强能听懂。这时盛彦舟看向节目组，愣着干嘛？打电话报警呗，给他们送年底业绩了。却不料王小志妈妈冷笑一声，报啊，你报啊，我怕你吗？派出所所长还是孩子他三叔公呢？穆猪猪一听着急了，他拽着盛彦舟的袖子不放，想叫他先跑。盛彦舟还是不动如山，他看着节目组，你们给我爸打电话，说他儿子要被砍死在这里了，看附近有没有特警叔叔愿意来见义勇为一下的。此话一出，节目组要疯了，录个节目嘛，别闹大，不然到时候整个省都得动起来。没见过太大世面的王小志终于从节目组这番话里琢磨出了面前少年的来头不小。校长这时候也姗姗来迟，赶忙把王小志妈妈拽到一旁，你疯了？你知道那是谁吗？把刀给我，赶紧道歉去，不去我让你们家族谱把你男人名字都给除了。这一招威胁可太大了，比说让他去坐牢都管用。王小志妈妈脸色一变，扭扭捏捏的过去了，对不起，冒犯了。说完，他瞪了大哭不止的儿子一眼，哭什么？跟我回家。然而盛彦舟这个脾气是不把账算完绝不罢休，别急着走啊，欠还没到呢。王小志妈妈愕然说，刚才我和你道了。盛彦舟指着他儿子，脸色一沉，我送穆猪猪来上学，一进门就听见他骂小婊子，说是你教的，现在向穆猪猪道歉。穆猪猪懵懵懂懂的抬起头，才明白身边的大哥哥好像是在为他生气，其实这话就是个口头禅，不是骂人的。哎呀，我们乡下人说话就是这样的吗？没你们文雅。王小志妈妈颠三倒四的辩解道。盛彦舟勾起唇角，是口头禅是吗？那你管你儿子叫狗杂种，叫上3遍这事儿就算了。王小志妈妈的表情凝固了，王小志一边哭一边喊，我才不是狗杂种，我才不是。这时候校长咳了一声，王小志妈妈深吸一口气，只能艰难的挤出声音，狗杂种，狗杂种，狗杂种。他连喊3遍，弹幕顿时密密麻麻刷起了，爽，盛彦舟真帅啊！这对母子就这样狼狈退场了，头都不敢回。盛彦舟梗在胸口那口气顿时出了，他抬手拍拍穆猪猪的头，好了，上课去吧。周围瞬间安静极了，他们不懂太多，只知道王小志的妈妈那么凶，那么厉害，竟然都被他给收拾了。他们纷纷看盛彦的目光里充满了敬畏。很快小道消息就已经传遍了，了不得，穆猪猪有个很凶的哥哥，比王小志他妈还凶。这时穆猪猪的同桌突然凑了过来，好奇地问，那真的是你哥哥吗？说着他还露出羡慕的神情，我也想有这样的哥哥，但我哥哥只会抢我的本子和笔。穆猪猪捏住铅笔的手一下绷紧了，他的心跳咚咚，他也想他是他的哥哥，但他还是低下头诚实地说，不是，他不是我哥哥。录完节目他就会走了。同桌哦了一声，顿时失去兴趣，不再和他聊天。穆猪猪也习惯了这样被冷待，低头认认真真的在书上做起笔记。中午该吃饭了，穆猪猪从布口袋里取出自己的饭盒，一出去他就看见盛彦舟站在操场上，只见他抬起手托住篮球，信手一扔，3岁。体育老师惊叹出声，现在的小孩都厉害啊。盛彦舟却没接话，他猛地转过，一眼看见了穆猪猪，他孤零零地站在那里，手里抓着一个铝制饭盒。于是盛彦舟长腿一拔，立刻朝他走过去，吃饭。穆猪猪吸了吸鼻子，有些愧疚地说，忘记带你的饭盒了。他说着拆开饭盒，把盖子留给自己，把盒子递给盛彦舟，你用它吃。盛彦舟把到了嘴边铝饭盒有毒的话给吞了回去，他抓着盒子说行。来到学校小食堂，几个大铝盆一字排开，里面分别装着面窝窝、鸡蛋、黑乎乎的猪肉面条，已经氧
软化的炒蔬菜和一盆像刷锅水的汤。穆猪猪盛好了一份属于他的食物，然后他带着盛彦舟坐在教室外的阶梯上，把自己的食物分了一半过去。这东西过去在盛大少眼里，那简直是比猪食还不如。但现在盛大少难以拒绝。穆猪猪找了一截树枝，剥掉树皮，拿水冲洗干净，就变成了盛彦舟的筷子。盛彦舟低头吃了2口，真他妈难吃啊！他不禁去看穆猪猪，穆猪猪还没吃，他正拿着面窝窝和水煮蛋往兜里揣。见状，盛彦舟挑眉问他在干什么。穆猪猪表示带给阿爷的。闻言，盛彦舟脑子里冒出3个字：太苦了。他的生活太苦了，他阿爷那么混蛋，却还要靠他节省口粮给他。然而下一秒，却听穆猪猪顿了下，又说：鸡蛋留给你。盛彦舟呼吸一顿，脑子里那3个字瞬间变了：太甜了。穆猪猪接着说：城里人喜欢吃鸡蛋，对不对？盛彦舟的呼吸恢复顺畅，但满脑子来来回回还是穆猪猪太他妈可爱了。另一头，穆庆庆终于等来了别墅的主人。盛彦舟的父亲盛俊和盛母正好相反，他不像个商人，更像个文人。只见盛俊露出温和的笑容：穆庆庆对吗？不好意思，叔叔阿姨最近都比较忙，在这里住的还习惯吗？穆庆庆现在虽然只有9岁，但他的皮囊里装着的却是成年人重生归来的灵魂。上辈子为了维持高消费的精致生活，他不得不去傍大款，但那些土大款和盛俊怎么能比呢？见到这样英俊文雅又多金的成熟男人，穆庆庆控制不住的红了红脸，连心跳都快了几分。习惯，谢谢叔叔关心。盛俊见状不由感叹了一声：我们家里一直没个女孩，总算是来了个姑娘了。穆庆庆脱口而出：为什么没有呢？是阿姨不肯生吗？盛俊惊诧地看了他一眼，穆庆庆顿时意识到自己失言了，这不是一个小女孩口中能说出来的话，于是他赶紧补救：我有魔法棒哦，我可以给阿姨变出宝宝。盛俊盯着他看了2秒才笑道：那还是算了吧，家里有个盛彦舟就够叫你阿姨头疼了。盛彦舟你知道是谁吗？我看过哥哥墙上挂的奖状很多，哥哥很优秀啊，为什么说他会让阿姨头疼呢？穆庆庆这话就是在拼命夸盛彦舟，毕竟当父母的谁不喜欢听别人夸自己儿子呢？但盛俊却没有被他这番贴心的话打动，反而脸色微变：你进彦舟的房间了？穆庆庆被他吓了一跳，无措地问：对不起，管家爷爷说我无聊的话可以到处走走，我就……闻言，盛俊面色稍缓：那就不是你的错，但以后不要再去。穆庆庆一下掐紧了手掌，万万没想到自己在这里出了差错。彦舟的脾气不太好，他回来要是知道别人进他房间了，他会发火的，连我和你阿姨都拦不住啊。盛俊无奈地说着。穆庆庆本来很希望能巴结上盛彦舟，如果他能被收养，每天和盛彦舟处在同一个屋檐下，没准以后还能当盛家的儿媳妇呢。但现在知道盛彦舟的脾气差，又被穆猪猪给拐跑了，穆庆庆心底就难以抑制地生出了另一个念头：要是我不止9岁就好了，那我可以给盛总生孩子，他想要女儿就生女儿，想要听话的儿子就生听话的儿子。回过神的穆庆庆压下百般念头，随后他殷勤地给盛俊倒了水：叔叔喝茶。这下弹幕又吵了起来，谁能不喜欢贴心小棉袄呢？等等，就我一个人觉得他今天说话有点怪吗？加1茶里茶气。镜头切换到盛彦舟这里，放学铃响起，盛彦舟终于补足了觉，他起身舒展了下4肢，直接出门去接穆猪猪放学。他这会儿精力十足，长腿一迈，穆猪猪小短腿根本跟不上，盛彦舟弯下腰抱起他就走。穆猪猪呆了呆，然后才找回自己的声音：你今天为什么生气啊？闻言，盛彦舟无奈地摇了摇头：没心没肺的小东西，你自己怎么一点都不生气？然而穆猪猪却是一本正经的口吻：他们骂我是他们的事，他们骂我小婊子，我就是小婊子了吗？穆猪猪坚定地说：我不是小婊子，所以我才不会生气。明明这么脏污的词汇，从他的嘴里说出来却显得特别干净。盛彦舟忍不住笑了。回到家，穆猪猪带给穆阿爷的面窝窝被扔在了地上，穆阿爷怒骂：合同呢？为什么没有和我签合同？穆猪猪刚想解释点什么，被盛彦舟拦腰一抱，直接捞走了。你还没给我安排睡觉的地方呢。穆猪猪一想也是，于是说：阿爷你等一等再生气，我一会儿就回来。穆阿爷顿时一口怒气卡在喉咙里，差点把他生生梗死。穆猪猪带着盛彦舟参观了自己睡觉的地方，这是地上先用硬纸板铺上2层，然后再铺上破了洞的棉絮，这样搭起来了床。盛彦舟看了一眼，怀疑是天桥底下乞讨的。尽管被穆猪猪收拾得非常干净，但盛彦舟还是很生气，因为家里唯一一张有4条腿的床被穆阿爷占着。穆猪猪小年纪却只能缩在这样的地方，度过一个又一个难熬的夜晚。冬天怎么办？盛彦舟说这话的时候，喉头都有点发紧。穆猪猪倒下去给他做了个示范，他蜷成一团，将自己抱得紧紧的，然后说道：这样就不会太冷了。话落，他去给盛彦舟布置床铺。等收拾完，穆猪猪扭头问他：怎么样，能睡吗？他眼里闪烁着一点希冀的光。盛彦舟到了嘴边的话吞了回去：能啊，没什么大不了。我初中毕业那年，跟几个朋友去登特里格拉夫峰，我们都得睡帐篷，帐篷还没你这屋大。穆猪猪捧着脸颊，认认真真的听他讲着那一个截然不同的崭新世界。说话的间隙，盛彦舟低头扫上一眼期待的穆猪猪，随后说道：外面很美好，以后我带你去遍各个地方。但穆猪猪只是乖巧的笑了下，什么也没有说。他想起了爸爸说过同样的话：阿爸会回来接你的，你相信阿爸，外面的世界很美好，阿爸会去外面赚很多钱，然后带你走。穆猪猪的爸爸走的时候是这样对他说的。他挂着满脸的泪水睡了一觉。第2天起来，村民们砸破了他们家的门，说穆家阿爸卷了他们的钱跑了。于是他还很小的时候就知道了，大人是会说谎的。恍惚间，弹幕又活跃起来了。哎呀，受不了他了，真的好会欲擒故纵。盛彦舟说要带他一起去，他不接话就只是笑。小年纪心机好深，穆猪猪不知道网
网络上是怎么评价他的。他和盛彦周一块分着吃了土豆和从学校揣回来的鸡蛋。第二天，盛彦周难得起了个大早，他起身理了理发皱的衣服，然后大步走到了穆阿爷的床前。穆阿爷猛地惊醒过来，不自觉地结巴了一下：“你要干什么？节目说给你拿了1000块钱，干什么？你想拿回去？没门！”穆阿爷说完，颠三倒四地骂了几句方言脏话。盛彦周笑了笑，完全不在意他的无能狂怒。我妈一幅画能卖出300万的天价，你把1000块给我，等节目结束后，你想要多少我都给你。穆阿爷张大了嘴，300万，那是他一辈子想都不敢想的钱。接着他憋出一句音调奇怪的普通话：“你真的吗？不信。”盛彦周拍了拍胸前的微型摄像头，镜头拍着呢，全国人民都能看得到，还怕我失信吗？穆阿爷紧盯着那个摄像头，呼吸急促，半晌，他还是抵挡不住那巨大的诱惑。穆阿爷露出个讨好的笑容，把钱从内裤里抽出来递了过去。盛彦周忍着呕吐欲接过来，然后直接找到总导演说要和他换零钱。总导演不明所以，但也无法拒绝这个合理的请求，只是他抓着整钱鼻子抽了抽，怎么有点臭。而盛彦周用酒精消毒后，就把一堆钱放在了穆猪猪面前。这时他刚刚睡醒，揉着眼睛，就听到盛彦周说：“穆猪猪，靠你养我了，这钱是从你阿爷那里拿回来的，怎么样？我厉害吧？”穆猪猪瞪圆了眼，像只受惊的小猫。他知道阿爷的脾气，到他手里的东西死也拿不回来。盛彦周又问了一遍：“厉害吗？”穆猪猪点了下头，扒着他的耳朵悄悄说：“你像奥特曼。”盛彦周忍不住哈哈大笑。片刻后，心灵手巧穆猪猪给盛彦周的衣服缝了个口袋，接着他把钱塞进去拍2下，鼓鼓囊囊的，这样就不会丢了。盛彦周愣了下，干嘛给我？这是节目组赔偿给你的。而穆猪猪仰起头，只有大人才能保护好他。明年才满18岁的盛彦周一下乐了，他点头笑着表示会看好钱的。一大一小就这样往学校去了。可在半路上，身后传来一阵呼喊声：“穆猪猪，穆猪猪！”虽然带着浓重乡音，但盛彦周还是分辨出了那是在叫谁。穆猪猪听见声音，对着狂奔而来的妇人叫了声“满婶婶”。满婶婶撑着膝盖，她一边喘气一边说：“你家猪把圈撞塌了，跑到你七叔菜地里去了，再跑下去，你得赔你蔬菜钱。”穆猪猪巴掌大的脸瞬间就变了表情，拔腿就往回狂奔。盛彦周还在想穆家啥时候还养了猪，见穆猪猪就往学校反方向跑了，盛彦周也赶紧追了上去。后面还扛着沉重摄影器械的工作人员似乎跟不上，只能边跑边喊道：“别跑太快，盛大少，你出话了。”他们跟不上少年爆发后的步伐，内心十分绝望。盛家别墅，许秋来终于回到了家，他问管家方叔少爷的情况，得知盛彦周还没往家里打过一次电话。许秋来觉得有点反常，他太了解儿子的脾气，不可能换去农村后变得这么老实。这时候穆庆庆躲在楼梯拐角处，悄悄地打量着楼下客厅里的许秋来，听着他们议论盛彦周，他也很想知道现在情况怎么样了。这时候许秋来突然动了念头，说：“看看他们那边的直播不就知道了吗？”盛俊立刻让佣人打开已经失灰30年的电视，只见巨大的电视荧幕里画面乱七八糟，盛大少等等，不行啊，会出事的。这是工作人员慌乱的叫声，还有意味不明的猪叫声。身家100亿的盛总和大艺术家徐女士定睛一看，一个小姑娘骑在一头猪的身上，猪在前面狂奔，他们儿子在后面狂追，两人顿时露出茫然的表情。他撵猪也能撵得乐不思蜀。在节目的围追堵截之下，还有盛彦周在后面狂追不舍，最后猪终于被抓住了。盛彦周长吁了口气，跑出一身汗。穆猪猪，你胆子太大了。盛彦周沉着脸，揪了下小姑娘的后颈皮，跟揪猫似的。而穆猪猪脸上写着无辜和坚韧，像是已经习惯处理这样的事很多回了。盛彦周吐了口气，趁着其他工作人员上来帮忙的时候，他一把将穆猪猪抱了下来。要是摔下来被踩上一脚，你小命就没了，知不知道？穆猪猪并不怵，他仰着头和他说：“没关系，我的命很贱，死了也不值钱呀。”盛彦周一听脸色骤变，这话谁跟你说的？穆猪猪这才感觉到他身上的危险气息，随后低头小声说：“他们都这样说呀。”盛彦周深吸一口气，勉强压下了心头乱冲的愤怒。这穆家村都什么玩意儿啊？没一个靠谱的大人吗？盛彦周摸了摸他的脑袋，这个动作竟然显得有点温柔。电视屏幕外的盛彦周亲爹下巴都快掉地上了，他还有这么耐心的时候？盛俊回头问妻子，许秋来已经恢复了平静，他推了推眼镜说：“难得一见。”穆庆庆这会儿趴在栏杆上，目光落在远处的电视屏幕上，手死死地抠住了栏杆，心头的嫉妒几乎要化作实质喷到穆猪猪的身上去。怎么会这样？为什么盛彦周对他还是那么好？穆庆庆视线恍惚了一下，想到了成年后的盛彦周，他曾有幸在机场遇见过一次。作为盛氏集团的继承人，他年纪轻轻就手段强硬，震慑无数人。但最让人震撼的还是他在一次采访中说起自己的妹妹，说他们要去给她过生日。媒体当时很惊讶，问徐女士什么时候有了2胎。盛彦周说那是我们家的干女儿。穆庆庆看到这则新闻之后，才慢慢了解到盛家的干女儿竟然是从穆家村走出去的穆猪猪，那个灰头土脸娘死爹跑的穆猪猪。从那时候起，他就恨不得去替穆猪猪过富贵人生。这次我不会输了。穆庆庆再三鼓励自己，然后慢吞吞地走下了楼，装作刚睡醒的样子，揉揉眼睛：“阿姨回来了吗？”许秋来将目光分给他一点，穆庆庆马上露出了浓浓的如沐之情：“我终于见到您了，我看过阿姨的画，我好喜欢。你看过我的画？”许秋来眼底飞快掠过一丝讶异，穆庆庆点了点头：“我看过《蜘蛛女》《月亮之死》，不过我最喜欢的是破茧，透明的茧里，少女无助的蜷成一团，她的腹部被破开，露出一角蝶翼，那不屈的破茧的意志。”穆庆庆说的滔滔不绝，言之有物，他很确定自己能说到许秋来的心坎里去，因为这是来自一个相当著名的大评论家，他照抄绝对不会出错。盛俊惊讶出声：“没想到啊！”弹幕也说：“没想到啊！”穆庆庆懂得真多，农村出身的女孩子能有这样的见地，太牛了。穆庆庆满怀信心的说完，然后才去看许秋来的神色，这一瞧，穆庆庆就愣住
住了，因为他发现许秋来在审视他，不是欣赏也没有惊喜，而是淡漠的审视。穆庆庆怯怯地问：“阿姨，我说的不对吗？”许秋来开口毫不留情：“这话谁教你说的？”穆庆庆掐紧手掌：“阿姨在说什么？我听不懂。”许秋来微微皱起眉：“这不像是你一个孩子能说出来的话。”穆庆庆心头一恨，没想到许秋来这么不给面子，他恨不得马上反驳他没见过天才吗？但穆庆庆不敢，所以只能委屈巴巴地看着许秋来。许秋来这时候转头看向自己的丈夫，不觉得他这段话的风格有点耳熟吗？盛俊迟疑片刻，像是赵全评论你话的时候喜欢说的话。穆庆庆心一沉，赵全就是那个大评论家，他竟然和盛家夫妻认识。穆庆庆的眼泪这时候已经下来，我说错话了，阿姨你别生气。许秋来缓缓起身，我有些累了，先去休息了。盛俊立马跟着起来，捏了捏他的肩说：“你明天还要飞国外，走，我去给你放洗澡水。”穆庆庆无措地站在那里，心底却被极度啃食着。盛俊这样的大佬，干嘛还亲自给妻子放洗澡水？那边穆猪猪和盛彦周还在吭哧吭哧修猪圈，太臭了。盛彦周猛地抬起头，重重吐了口气，他堂堂大少爷，到底为什么会沦落到这个地步？弹幕也在想这个问题，身家100亿继承人，沦落山村修猪圈，究竟是人性的扭曲还是道德的沦丧？镜头里，穆猪猪这时候转过身，抬手将他脸上罩住的布绑得更紧了一点，让他先去休息。盛彦周抱怨归抱怨，这会儿又老老实实的继续砌砖，就留你一个小孩在这里修猪圈算怎么回事？甚至他还不满地抱怨道：“之前喂猪怎么不叫上我？我还不知道你家养猪了。”穆猪猪小声说：“因为很脏，你看了会吐的。”盛彦周想说大男人哪有那么娇气，但这会儿鼻尖还充斥着阵阵恶臭，是挺想吐的。今晚饭估计都吃不下了，可谁能想到傍晚他却变成干饭人了。由于穆猪猪今天没去上课，他只能靠自己做了。蘑菇用一点点猪油炒香，再拌青菜碎和土豆泥。盛彦周一口吞进去，顿时食欲激活，大少含泪干了2大碗。次日盛家别墅，许秋来因为有事要出门，他早早就起来了。他坐在餐桌旁，没一会儿就听见了小心翼翼的脚步声。他扭头看去，是穆庆庆。“阿姨，我和你道歉。”穆庆庆嗫嚅着说：“我昨天说错了话，让你不高兴了。”许秋来有点无语，他想不通这么大点的女孩脑子里想的都是什么。随后他冷淡地表示不用道歉。穆庆庆揪了揪裙摆，那是盛家送给她的见面礼，香奈儿的裙子。她顷刻间眼底盈满了泪水。“阿姨，你不要讨厌我好不好？我真的很喜欢你，我也喜欢画画，也想跟你学画画。”许秋来揉了揉额角：“你想学画画？”许秋来想说你没有天分也没有审美，但话到嘴边还是吞了下去，于是只委婉地说：“我的话你剖析错了，你可以先多看一些比如艺术哲学、500年色彩静物之类的书。”穆庆庆被定在了那里，他来的时候特地打开了摄像头，就是想让观众看清楚许秋来的刻薄冷漠，以及他的楚楚可怜和满心如沐，却没想到许秋来这是在说他读书不多。穆庆庆也并不相信他剖析错了，毕竟后面的评论家差不多都是这么评价，他觉得就是许秋来在刻意为难他。既然许秋来看不上他，他在心里发誓会让许秋来后悔。另一边，穆家村下了一场雨，盛彦周撑着一把破破烂烂的伞，送着穆猪猪去上学。他一边走一边说：“咱们现在兜里还有点钱，什么时候去把这破伞换了？”穆猪猪点点头，可以先采蘑菇去卖了，然后到镇上买雨伞。盛彦周忍不住又摸了他的脑袋一把：“就你采那一贝篓，能卖多少钱？3块钱，3块。”盛彦周的表情扭曲了下，连弹幕都震惊了：“一贝篓卖3块？我在市场上买的野生菌，最便宜也是40块1斤起步啊！这什么黑心收菜商？”这时，工作人员皱着眉说：“前面好像塌方了。”盛彦周眯起眼一看，道路延伸向前方，最后被一团黑色阻绝了去路。刚才光顾着和穆猪猪聊天，根本没注意。盛彦周觉得挺好，他等下就帮着穆猪猪采蘑菇去。但刚往走没几步，工作人员突然色变喊了声：“我超！盛大少，快跑！山体滑坡了！”一切发生的非常的迅猛，紧跟着轰隆一声巨响，盛彦周扔了伞，将穆猪猪往胸前一扶，长腿拔步就跑。部分山体携着泥土和依山而长的树木花草，一齐顺着滑了下来。盛彦周憋足了一口气，狂奔出树林，终于轰隆声停住了。滑下来的山体全部堆积在路面上，盛彦周那口气缓缓舒出来，低头一瞧，才发现穆猪猪被自己倒提着，他暗骂自己一声粗心。随后盛彦周赶紧把人正过来问：“没磕着吧？”穆猪猪眸光颤动，盈眶的泪水顷刻而出。盛彦周哪里受得了这个，正要出声哄他，却听穆猪猪哇的哭着喊：“你流血了！”盛彦周将穆猪猪放到地上，垂眸一看，他的裤腿烂了，血印了一大团在布料上。盛彦周的呼吸顿了顿，这会儿才感觉到钻心刺骨的疼痛蔓延进了大脑。节目组听见声音，也顺着看了过去，然后他们齐齐吓疯了：“快回去开车，得送医院，不然盛家那2位能把他们脑袋全拧了。”这个直播事故又一次登上了热搜。节目组有随队的医生找到医药箱，先把裤腿给剪了，伤口瞬间暴露在众人的视线里。盛彦周低头一瞥，却想得很开，幸好没切到大动脉和神经。总导演满脸热泪，这一点不信也不行啊，我们怎么和盛总和徐女士交代呢？然而盛彦周根本就不在意，医生在给他处理伤口时，他不想看处理过程，干脆扭头去看穆猪猪，心想着得骗小孩哄哄他。穆猪猪一本正经哄人的样子怪可爱的，但盛彦周目光这一转，才发现穆猪猪压根不在自己身边，他被挤到了人群外，无措地站在那里，两眼通红含泪，可怜地望着他，像是一阵风就能刮跑。盛彦周连忙招手示意他过来，穆猪猪踉踉跄跄往前走了2步，然后不动了。盛彦周纳闷，他是不是被吓着了？他随意点了个工作人员：“你去把他抱过来。”工作人员点头，这才把穆猪猪抱回到了身边。这会儿近了一看，他整张脸煞白，目光涣散，浑身都发着抖。盛彦周马上安慰他：“是石头把我弄伤了，又不是你弄的，你哭什么？”
穆猪猪勉强的张了张嘴，声音细得像是接不上气了。你会死吗？盛彦周心下一软，想要去把穆猪猪抱自己怀里，医生马上喝止了一声：“别，大少别动，当心碰着伤口。”盛彦周只能遗憾的丢开手，转而轻轻拍了下穆猪猪的背：“我得去一趟县医院，你在这里等我回来，好不好？”穆猪猪面上的惶恐之色骤然变浓，他死死揪住他的袖子：“你会回来吗？”“会啊，节目还没录完，你真的不会死吗？”“不会，你看我的样子像是要死了吗？”穆猪猪这才慢吞吞的、小心翼翼地点了下头，然后缩回了自己的手。盛彦周盯着他看了看，他还以为穆猪猪会死赖着要跟自己一起去县医院。盛彦周叹了口气，有点失落。随后他让工作人员带穆猪猪去擦擦脸。穆猪猪脸上脖子上又是泪水又是泥水，还有点血迹。穆猪猪呆呆地坐在那里，也就任由工作人员给他擦。擦着擦着，他的身体轻轻抖了下。工作人员定睛一看，额角有个口子，原来血是你自己的，疼不疼啊？怎么刚才不说呀？工作人员皱眉，穆猪猪摇摇头，小声说：“没事。”工作人员无奈地叹了口气：“怎么叫没事呢？”然后转身就去找医生。也巧，医生已经陪着盛彦周坐车走另一条路往县里赶过去了。工作人员一时间也没了办法，只好从自己包里翻出来个创可贴，转头又去找穆猪猪。穆猪猪还坐在那里一动不动。工作人员走近的时候，才听见他小声喃喃：“我真的是扫把星啊！”工作人员愣了愣，心间不自觉的一揪紧。消毒过程中，他连哼都没哼一下。刚才所有的眼泪，好像真的只是怕盛彦周会死。工作人员的心情越来越复杂，一边给他贴好创口贴，一边忍不住说：“等你学了地理，你就知道这是非常常见的自然灾害，你也不是扫把星。”另一边，穆庆庆刚起床就听说了盛彦周受伤的消息，还是为了保护穆猪猪。穆庆庆差点当场笑出声：“太好了！这样一来，盛家不得恨死了穆猪猪。穆猪猪就算讨得了盛大少的喜欢又怎么样？这辈子他都别想当盛家。”穆庆庆连忙下了楼，一脸担忧之色的迎向盛俊：“叔叔，我听说哥哥受伤了，受伤严重吗？我能去探望哥哥吗？”盛俊顿了顿：“你想去？”穆庆庆连连点头。他听说穆猪猪被单独留在了村子里，而盛彦周现在被送到了县医院，他如果能跟着盛俊一起去，那关系自然而然能拉近。似乎是按照穆庆庆所想的那样，盛俊很快做出了决定：“那就走吧。”这个直播事故又一次登上了热搜。盛大少的对头秦家的独子秦穗也从朋友手机上看见了，他的朋友忍不住啧啧出声：“这也太丢脸了！盛彦周竟然也愿意录这么个破节目，还搞得自己受了伤。”然而高贵冷艳的秦穗说了一句：“无聊，懒得看傻帽。”然后就让司机载他回了家。难得一见的秦总和秦太太居然也在家，他正要上楼，却听见他妈嘴里突然爆出了一句令人惊恐的话：“哎，我看盛彦周现在这个转变就很好嘛，录个节目见效这么快，不如把秦穗也送过去试试。”秦太太脾气温柔小意，却没想到生出来个儿子性格阴沉，从来没见过一个笑脸。她常常做梦都是自己儿子变成了变态连环杀人魔，然后锒铛入狱。秦太太想着想着就忍不住开始抹泪。秦总是个性格内敛的男人，一看老婆哭得可怜，立马做主说：“行，送她去试试。”第二天，穆猪猪难过归难过，该喂的猪还是得喂。他喂完猪，抱着铁盆往回走，正撞上秦穗，他呆愣片刻，才反应过来，来了个陌生人。“你是谁？”穆猪猪戒备地看着他。秦穗垂下眼，语气并没有多少的软和：“节目组没有告诉你，盛彦周走了，我是来接替他的。”穆猪猪一下瞪圆了眼，那双漂亮的眸子里盛满了泪意。“盛彦周走了，不回来了？”他连着喃喃问了两句。秦穗也不知道他亲爹是怎么安排的，于是什么也没说。这对穆猪猪来说就是默认了。顿时他那巴掌大的脸上堆满了失落。穆猪猪一言不发就扭头走了。秦穗看着他离去的小小身影，不着痕迹地皱了下眉。盛彦周躺在病床上，正在和工作人员沟通：“把平板给我看看穆猪猪现在干嘛呢？”工作人员不敢给，说电子产品不利于静养，别他妈放屁，给我。说着，盛彦周不耐烦地伸出手。盛俊的声音响起，接着顺势走了进来。盛彦周一看，这才收了点力气，喊了声：“爸，你怎么来了？”然而接话的是穆庆庆：“听说哥哥受伤了，我们来看看哥哥。”盛彦周眉心一拧：“谁是你哥哥？别乱叫！”穆庆庆的表情僵了僵，下一刻渲然欲泣：“哥哥，我是和你做交换的人，我叫穆庆庆。”盛彦周连眼角都没分给他半分，他看着盛俊说：“我的伤真不严重，我得回穆家村了。”盛彦周还惦记着他走的时候，穆猪猪那糊了满脸的泪水，他怕他死呢，这不得回去哄哄啊。这时盛俊摊了摊手说：“我可以放你回去，但你现在回不去。”盛彦周皱眉问：“什么意思？”穆庆庆终于找到了机会插声：“因为秦穗去了呀，哥哥不知道吗？他要和穆猪猪一起录节目了。”“哪个秦穗？还能有哪个秦穗？”盛俊无奈一笑。闻言，盛彦周脸色大变，他掀了被子就要下床：“那我更要马上回去。秦穗想都别想继承我的穆猪猪。”盛俊语塞。穆庆庆在一边也很着急，他没想到盛彦周这么看重穆猪猪，他低下头掩去眼底的目光变幻，然后才轻声问：“哥哥受伤是为了保护穆猪猪吗？”盛彦周坐回床上斜睨着穆庆庆，一改刚才的焦急：“这话谁告诉你的？”这种冷漠的，甚至带着点高高在上的口吻，一下又让穆庆庆想到了许秋来。这对母子真是一样的傲慢。穆庆庆心头揪了揪，说：“大家都这么说。”盛彦周骤然转眸看向盛俊：“您也这样认为吗？”盛俊摇头：“如果你真的保护了他，那是好事，说明你有担当有责任感。不过你总得先给你妈打个电话吧，她很担心你。”盛彦周顿了下，立刻问工作人员要来手机，拨通许秋来的号码。等待接听的过程中，他还不忘回头对穆庆庆说：“不要叫我哥哥。”穆庆庆掐紧手掌，表情险些控制不住，他只能转头看向盛俊，希望脾气温和儒雅的盛总为自己说话。但盛俊只是冲他招了招手，然后两个人走出病房，留下盛彦周独自和母亲通话。彦周就是这个脾气，他一向把亲疏分得很清楚，不允许任何人跨越他画出来的界限。穆庆庆竭力克制着身体发颤问：“那要怎么样哥哥才会喜欢我呢？”
盛俊微眯起眼，你为什么一定要他喜欢你呢？穆庆庆被他看得一慌，但脸上还是可怜兮兮地说：“我希望所有人都喜欢我，我害怕别人不喜欢我。”另一头，许秋来女士三言两语就劝住了自己儿子：“先把伤口养好了再回去，如果实在放心不下，就让你爸爸替你去买一些礼物，到时候回去带给穆猪猪，他会很开心的。”盛彦舟终于彻底妥协了。没一会儿，盛俊回来，盛彦舟把他妈的意思大致转告给了盛俊。盛俊这样级别的大佬，听完话也只是好脾气的笑了笑：“你想给穆猪猪送什么？新衣服、新鞋、新伞买2把，饭盒也得换，电灯、取暖器得有吧？他那个布袋子都洗破洞了。”盛彦舟懒洋洋地倚着床头，一边滔滔不绝。盛俊听得额角青筋直跳，你这是想把一条街给他搬过去？盛俊无语归无语，但还是照儿子说的去买了。穆庆庆跟在后头，震撼的现在都没能回过神。不可一世的大魔王，竟然连穆猪猪的布袋子破了洞都能记得一清二楚，并且这么挂在心上。强烈的嫉妒让穆庆庆来时的欢喜瞬间消失了个干净。与此同时，穆猪猪刚分拣好不同种类的蘑菇，然后对着大贝篓发了会儿呆。他将下巴搁在膝盖上，小声喃喃说：“去不了城里了。”这时，秦穗突然从门外进来了。这里环境糟糕，他在外面随便找了块大石头看书，一看就是一下午，直到腹中发出饥饿的声音：“你们在哪里吃饭？”穆猪猪抬头看了他一眼：“你要自己找吃的。”秦穗顿生荒谬感：“我自己找。”穆猪猪没再说话了，只留给他一个冷漠但毛茸茸的脑瓜顶。秦穗来的时候想得很好，他根本不会像盛彦舟一样蠢，去照顾什么小女孩，但他没想到，小女孩也根本不想搭理他。见状，秦穗皱皱眉：“算了，饿1-2顿也没什么。”很快，月亮挂上枝头，小姑娘蹲在门口，借着月光在数钱。秦穗走过去问：“这是节目组给的钱吗？我们不能拿钱去吃饭吗？”穆猪猪头也不回：“不能。”秦穗改了口：“当借给我们，我可以10倍还给你。”穆猪猪异常坚定：“不行，我养不起你，这些钱是养盛彦舟的。”秦穗喉头一梗，他饿了一晚上，觉也没能睡着。第二天起床看起来表情更阴沉了，但穆猪猪一点也不怕他，他语气硬邦邦地说：“我要去上学了，再见。”秦穗这会儿胃里已经有点不舒服了，他一把薅住了小姑娘的胳膊：“你不吃早餐？”穆猪猪表示学校有免费的。秦穗饿得受不了了，他干脆做了决定要跟他一起去学校。穆猪猪应了声哦，脸上也看不出开不开心。秦穗顿时有点憋闷，他平时是众星捧月的大少爷，被人无视到这种地步，也实在有点不适应。之前塌方滑坡的区域还没有完全清理出来，所以穆猪猪今天走的是另一条更加绕的小路。穆猪猪瘦小的身影在前，头也不回。秦穗抓住了他：“别走了，路太窄，很容易滑下坡去。”穆猪猪推开了他的手：“我要上学。”秦穗只能跟了上去，心里冷冷的想：他就看看他一会儿会不会摔跤。节目组也是疯了，放任一个小孩自己走这样一条路。就在秦穗无声打量他的时候，扑通一声，他一个脚滑栽进了路边的水田里，水活泥瞬间涌上来，从领口疯狂往里钻。秦穗被冻得木了一瞬，才反应过来发生了什么，顿时他面色铁青。前面的穆猪猪听见动静，及时回头：“你怎么掉田里了？”穆猪猪歪头不解地问。秦穗一时语塞，他感觉被鄙视到了。接着他伸手抓住路边的田埂，一翻身，水被他带起来溅了穆猪猪一身。穆猪猪不高兴地看着他：“你弄脏我了。”说着他从布包里掏出帕子，自己擦了擦脸，然后他看了看秦穗，犹豫片刻才递过去：“给我擦。”秦穗有点惊讶：“你擦回去吧。”穆猪猪说完转头就走，颇有种不想再被秦穗拖后腿的感觉。秦穗匆匆擦了下脸：“回去，你们家里没有燃气，没有淋浴间，我去哪里洗澡换衣服？”穆猪猪回过头奇怪地看着他：“你可以自己烧水啊。”光是想象一下，秦穗脑子里就已经开始突突地跳着疼了。“你们学校应该有澡堂吧？我还是跟你走。”秦穗冷静地做出决定。另一边，盛俊又过来看盛彦舟的情况，刚进来注意到盛彦舟向工作人员要手机，盛俊不由得问：“干什么呢？”“给秦穗发短信。”这话一出，别说病房里的人了，就连观众也给震呆了。“你给秦穗发短信？”盛俊的语气充满了难以理解。盛彦舟冷笑：“那傻缺可别把穆猪猪给养坏了，我得告诉他，穆猪猪采蘑菇他得陪着，卖蘑菇也得盯着点，可把站在盛俊身后的穆庆庆给急坏了。盛彦舟不是和秦穗是对头吗？怎么还能鼓动秦穗对穆猪猪好？”自打盛彦舟走后，穆猪猪好几天没正经吃饭了。他一边吃地瓜，一边从布包里往外掏东西，那东西很小，他紧紧捏在左手掌心，随后小心翼翼地装进掉漆的铁皮盒子里。“这是什么？”秦穗的声音突然在他背后响起，吓了穆猪猪一跳。“是吃的吗？”穆猪猪不搭理他，秦穗还是接着出声：“吃的东西不要装进铁皮盒子里，里面已经生锈了。”穆猪猪愣了愣，然后赶紧又把东西掏了出来：“吃的为什么不现在吃？”秦穗顿了下，猜测道：“给盛彦舟的。”穆猪猪不情不愿地点了下头。秦穗站在那里瞬间不说话。“秦少，总导演的声音凄凄哀哀地响起。”手机短信。秦穗接过手机扫了一眼：“替我问问穆猪猪，他想我了吗？”秦穗在心里冷笑，这是故意展示他和穆猪猪才是最亲近的吗？手机紧跟着又震动起来，新消息又来了：“我睡的地方是穆猪猪亲手布置的，你找个别的地儿睡。希望你没有蠢到把穆猪猪的爷爷当个好人，别让那老东西从穆猪猪这里拿好处。我很快就回来。”洋洋洒洒无数信息，说明盛彦舟急了。秦穗眼睛都不眨，全部删掉。他突然觉得盛彦舟不回来也挺好的。秦穗把手机扔回给总导演，总导演问：“这就完了？您不回个消息？没什么好回的。”秦穗淡淡说完，回到了门内。前一晚他的确是在别处睡的，因为他并不想和一个陌生小孩挨那么近，但今晚他偏偏就要睡盛彦舟的地盘。穆猪猪注意到他卷被子的动作，马上扑了上去，把被脚压得牢牢的。“那是盛彦舟的，你不要动。”一时间弹幕又开始议论起来。完了，现在越来越觉得穆猪猪惹人怜爱了。秦穗站在他身边都像个大魔王。“你知道今晚的温度会下降到多少度吗？”秦穗在他身边蹲下问。穆猪猪摇了摇头：“我刚才从手机上看了一眼，只有8度。你要看我冻死吗？”
秦穗看着穆猪猪的双眼，有种循循善诱的感觉。穆猪猪犹豫了，他缓缓爬起来，小声道：“那你不要弄脏了盛彦舟的床。”秦穗的目光闪烁了下，大概知道了一点，盛彦舟为什么这么护着他了。他坚韧又柔软，还保有不流于世俗的天真。他们很快洗漱完，都钻进了自己的被窝。秦穗躺在崎岖不平的地面上，仰头盯着黑黢黢的屋顶说：“我来之前看过一点节目，我听见你给盛彦舟唱歌了。”穆猪猪戒备地看着他，他才不会唱给他听。秦穗又问：“你唱的是鲁冰花？你想你妈妈了？”盛彦舟从来不问这样的问题，他外表看起来拽上天，脾气非常不好，但内里却要温和得多。秦穗这个人则截然相反，外表看起来少话，姿态平和，但不声不响的就展露出了攻击性。穆猪猪翻了个身，被子蒙了蒙脸，不想。妈妈说我不用想他，他死掉后是露水，是太阳，是风，我每天都在见到他，我不用想他。哎呀，这段话好催人泪下。穆猪猪的妈妈应该是个很温柔的人吧？弹幕忍不住热切议论。那你爸爸呢？秦穗又问。穆猪猪拽下被子，月光隐隐约约照耀在他脸上，他好像哭了。过了很久，他坚定地说不想。秦穗换了个问题，是你妈妈教的你普通话？穆猪猪语气低落地应了声，他是城里人，我不知道。秦穗之后就没再说话了，他只是感觉到一种强烈的违和感，觉得穆猪猪不应该出现在这样的地方。一转眼太阳又升起，秦穗起身出去，却见一个老男人在外面鬼鬼祟祟地打转，偷东西，这家没东西可偷了。秦穗语气凉凉，男人听见声音吓了一跳，赶紧转过身来结巴着说：“我是村长。”秦穗眯起眼打量他两眼，问：“干什么？来送贫困补助吗？”村长噎了噎，连忙摆手说：“我是来找您的，您知道吗？交换到城里去录节目的，那是我家的孩子，叫穆庆庆。”秦穗看着他冷冰冰吐出3个字：“不认识。”村长被秦穗3个字震得呆了呆，半分钟后才重新找回自己的声音：“可是按节目的规则，您应该去我家里录才对啊。”规则？秦穗扭头叫来总导演：“有这个规则吗？”总导演不知该如何回答：“有还是没有啊？你问我。”看着秦穗一脸不悦的样子，总导演顿时坚定时说道：“没有这样的规则。”村长傻了眼：“这怎么能这样呢？前头盛大少就不按这么办，怎么来一个新的还不按这么办？”秦穗语气依旧凉凉：“盛彦舟都不干的事，你让我干？”总导演赶紧拦住了村长，哪里肯，前脚跑了个摇钱树，后脚这金波波他说什么也得留着，不能什么好处都让穆猪猪那小丫头片子给占了。他急忙殷勤地说道：“这里的环境差，我家就不一样。您要是去我家里，席梦思的床垫，24小时热水，还有网线连。”秦穗看着他慢条斯理地问：“穆家村这么穷，你一个村长家里条件这么好，你不会是吞财政拨款了吧？”村长一张脸顿时涨成猪肝色：“我当然没有，只是我儿子在镇上工作，所以才……”导演把村长往外推了推，压低声音警告道：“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私底下动了什么手脚。”村长脸一白，嘴里还是结结巴巴的辩解道：“动什么手脚？我不懂。”导演轻嗤一声，只说了一句话：“其实我看穆猪猪这个孩子还是很讨喜的。”村长立刻闭了嘴。而这头秦穗回到屋子里，穆猪猪正好坐起来问：“是盛彦舟回来了吗？”秦穗摇头：“是你们村的村长，他们一家是不是经常欺负你？”穆猪猪没有回答，只是脸上越来越暗。怎么不说话？他威胁过你吗？面对秦穗再次问话，穆猪猪这才小声道：“阿爷听他们的话，阿爷让我也听他们的话。”秦穗知道镜头在拍，他取掉微型麦和摄像头，凑近一点低声问：“要我帮你报仇吗？这方面我也比盛彦舟更擅长哦。”穆猪猪摇了摇头：“我没有东西换给你。”穆猪猪拉了拉自己空空如也的口袋。秦穗觉得这小孩真有意思，他目光一闪，故意说：“这样，你把你留给盛彦舟的礼物给我就够了。”穆猪猪脸上又露出了熟悉的防备神色，他摇头摇得更坚定了：“不行。”穆猪猪洗脸刷牙，喂鸡喂猪，又蒸了馍馍。他没直接把馍馍给秦穗，而是先问了：“他们会给你吃的吗？你说节目组吗？”“不会，我不给你吃，你会饿死，对不对？”“对，好吧。”穆猪猪泄气地把馍馍分给他，一脸背叛了盛彦舟的不高兴。秦穗偏偏就特喜欢看穆猪猪露出这样的表情，很有意思。这时候他突然想起穆猪猪摘的蘑菇，于是问：“你是不是要去城里卖蘑菇？”“不去城里，盛彦舟受伤了，本来是他陪你去。”秦穗顿了下，那现在换我也没差别。不等穆猪猪说话，秦穗直接将他抱了起来，径直就往外走。穆猪猪揪了揪秦穗的袖子，小声说：“我不去。”因为秦穗对他来说还是更像一个陌生人。盛彦舟不是在县城养病吗？我们顺路去探望一下。听到秦穗这么说，穆猪猪的双眼腾一下亮了，想秦穗很满意这个结果。他们就这么上了车，秦穗给穆猪猪系好安全带，顺手带上车门。穆猪猪突然瞪大眼：“蘑菇还没有拿。”工作人员哭笑不得，转身去帮着拿了被笼。这边车子发动，那边穆庆庆也接到了家里的电话。穆庆庆差点咬碎一口牙，但他没想到接下来才是更炸裂的。豪华的迈巴赫商务车驶入了小县城，顿时引起了无数围观。最近来了好多有钱人。是哎，你们听说了吗？昨天有个老板在莎莎商场买了好多东西，当地群众忍不住伸长了脖子。这时候秦穗下车，他弯腰给穆猪猪解开安全带，顺势把她抱了下来。嚯，好漂亮的小姑娘，是兄妹吧？咋穿的不像一个档次呢？他们议论得越来越热切，直到秦穗从后备箱里取出被窝，就地搭好摊子，喊出了一句：“卖蘑菇了！”群众目瞪口呆，这是干啥？开迈巴赫还卖啥蘑菇呢？听到这话，工作人员扶额，看吧，就说这样肯定卖不出去。偏偏秦少拿了主意难劝了，他们这里围了越来越多的人，但就是没一个下手买的。穆猪猪不由扭头叹了口气，他环视一圈，很快选定了自己的第一个顾客。他抱起蘑菇走到了一个老太太跟前，流露出可怜巴巴的神情：“奶奶买蘑菇吗？烧汤很鲜的，老人家就喜欢小孩。”顿时和蔼地问：“你和哥哥咋来卖蘑菇？”
姑呢？穆猪猪想说那不是我哥哥，但这会儿又不适合争，于是他的眉眼往下耷了耷，漂亮小脸瞧着更可怜。我不小心打坏了哥哥的东西，哥哥陪我出来卖蘑菇赚钱，这样我就可以赔给哥哥了。老太太笑了，好，还是好孩子，我买一点回去给孙孙炖汤。穆猪猪的第一单生意就这样做成了。老太太开了个头之后，其他人看着她的小可怜模样，也有些抵挡不住，纷纷掏钱买了蘑菇。就这样，蘑菇被一扫而空。穆猪猪一口气数完钱，车也开到了县医院门口。穆猪猪很聪明，下车之后问哪里有节目组的工作人员在，顺着找过去就到了盛彦洲的病房。他站在门外，小心翼翼地推开，却听到其他女孩的声音：“哥哥，这是我和叔叔给你买的。”穆庆庆趴在床边软声说。穆猪猪呆了呆，原来他有自己的妹妹啊！盛彦洲的目光一转，正好瞥见他，那一刹，盛彦洲还以为自己看错了，但他的身体反应比脑子更快，他一下跳下了床。穆庆庆还在问：“哥哥，怎么了？”盛彦洲几个大步冲上去，把穆猪猪举了起来：“你怎么来了？”穆猪猪也不知道说什么好，只从兜里掏出来一个东西递了过去：“给你吃。”盛彦洲低头一看，那是一块糖，他还记得他说的，糖要用小红花换，换了之后可以拿去卖钱，他要一分一分攒起来。可是现在他把糖攒给了他，糖被捂得有点化了，质量也不是很好，糖纸粘得很紧。但盛彦洲放下他，一把将糖抓到了自己掌心。我太喜欢了。听到盛彦洲这么说，盛俊坐在不远处的地方，微微哑然，难怪小姑娘讨喜啊，真是把他儿子的性格掐得准准的。只有穆庆庆站在原地如遭雷击。穆猪猪，他怎么会在这里？可没有人在意穆庆庆的想法。盛彦洲高兴地捏着那颗糖，在指尖转来转去，关心地问：“你怎么来的？节目组送你来的吗？”这时候门外却响起一道声音，秦穗走了进来，说：“我送他来的。”盛彦洲一听直呼好晦气，反手砰一下把门关上了，同时又一把抱起穆猪猪：“我们别和老鹰比玩。”盛俊面色一凛：“盛彦洲，不能当着小孩子的面说脏话。”盛彦洲马上变了副面孔，低头对穆猪猪说：“我刚才说的不对，别和我学，知道吗？”穆猪猪点头。盛彦洲直接把人抱到床边，让穆猪猪坐了他的病床。秦穗有没有欺负你？穆猪猪还没回答，穆庆庆先受不了了，他竟然就这样被忽视了。猪猪，你还记得我吗？穆庆庆骤然出声，盛彦洲有些不爽被打断了，冷冷斜睨了他一眼。穆庆庆穿着漂亮的公主裙，头上还戴着公主王冠。穆猪猪摇了摇头：“我不认识你。”“不，你认识我的，我是穆庆庆啊。”穆猪猪隐约记得村长家有个比他大1岁的女孩叫穆庆庆，唯一的印象是去年穆庆庆的妈妈带着她回村里，穆庆庆哭着不想走路，一脚踹飞了路上的石子。穆猪猪当时在路边的沟里捡破烂，石子飞着从他眼角擦了过去，他直起腰扒着马路，抬头朝穆庆庆看过去，他的爸爸在给他掏 ATM。穆猪猪的眼底不自觉地流露出一丝羡慕，然后干巴巴地说：“你打到我了。”穆庆庆的爸爸说：“这不是穆江的女儿吗？”穆庆庆的妈妈撇嘴：“就那个没爹没妈的扫把星，家里老头也不看管看管，放他出来到处乱跑，让车撞了人，司机还得倒大霉。”穆猪猪抿着唇又重复了一遍：“你打到我了。”穆庆庆顿时尖叫一声：“脏小鬼，离我远点！”穆庆庆的妈妈加快了步子：“好了好了，庆庆别哭，我们走。”穆猪猪经历了太多不愉快的记忆，这一段掺杂其中渐渐褪色，直到穆庆庆现在又重新出现在他的面前，面容开朗地问他：“你不记得我了吗？”那段记忆嗖的一下钻出来，变得鲜明了。穆猪猪觉得眼角似乎都又疼了起来。这时盛彦洲拧起眉说道：“他都说了不认识你了，攀什么亲戚？”穆庆庆嘴角抽动了下，攀亲戚？他有必要攀穆猪猪的亲戚吗？过去穆猪猪给他提鞋都不配，不过在镜头前他还得装作和穆猪猪很亲近的样子。穆庆庆张了张嘴，正要委屈巴巴地继续说话，这时候秦穗终于把门给打开了，从外面顺利走了进来，而穆猪猪也终于又开口了：“我想起来了，你去年回村里踢路上的石子，石子飞起来打着我了，你还说我是脏鬼，让我离你远一点。”穆庆庆的表情僵住了，盛彦洲和秦穗脸色同时黑了下来，连盛俊都微微皱起了眉，弹幕更是瞬间爆炸：“我抄，真的假的？这么劲爆？穆庆庆脾气这么坏吗？”盛彦洲一手捧住穆猪猪的脸：“打着你哪里了？”穆猪猪指了指眼角，盛彦洲顿时火冒3丈高，扭头逼问穆庆庆：“你故意的是吧？你想把他变成瞎子吗？”穆庆庆承受不住这样的气势，本能后退一步：“我没有，我根本不记得有这回事。”他确实不记得，去年他还没重生回到幼年的躯体里呢，现在让他回忆，他也根本想不起来。穆庆庆知道今天恐怕要完蛋，顿时眼角一抖，流下泪水，同时无助地看向盛俊：“叔叔，我真的没有做过。”盛俊这时候出了声：“是无意中踢飞的石子吗？”穆庆庆就泼下驴，眼泪汪汪地说：“我不记得了，如果有，应该是不小心。”穆猪猪没有说话，因为他正被盛彦洲扳着脑袋检查眼睛。盛彦洲沉声：“眼角有一点痕迹。”穆猪猪自己抬手想摸摸，被盛彦洲拍开了。盛彦洲马上对盛俊带来的秘书说：“去买点祛疤膏。”秘书尴尬点头推门出去。这时盛彦洲冷笑一声：“我管你有意无意，1年过去都还有疤痕，说明当时石子划伤有多深。是，想想有点可怕，万一进眼睛了。”所以穆庆庆到底骂没骂过穆猪猪脏鬼啊？病房里还没吵起来，弹幕倒先吵起来了，就为争执穆庆庆和穆猪猪究竟谁有错。你当时道歉了吗？秦穗突然插声。穆庆庆没想到秦穗也加入了逼问的行列，怎么回事？你们一个个都赶着为穆猪猪出头吗？盛彦洲看了秦穗一眼，难得没打断秦穗的发言，两个人一块逼供，算是可以载入史册的头一回了。而穆庆庆此时不敢对上秦穗的目光，匆匆将头一扭，对着穆猪猪边哭边说：“我真的不记得，刚才和你招呼，只是因为爸爸跟我说你很可怜，让我如果遇见了你，要好好照顾你，毕竟我们都是一个村子里的呀。”盛彦洲听得冷笑一声，正要叮嘱穆猪猪，如果不想原谅那就不要原谅。不过穆猪猪先开了口：“好吧，反正不用你照顾我，我也不想和你玩。”穆庆庆的表情一僵，这简直比说我不原谅你还要命。如果穆猪猪敢说
说不原谅，他扭头就能炒作舆论，让大家骂木猪猪小心眼，得饶人处不饶人。但木猪猪偏偏只说不和他玩，这简直就是在告诉所有人，他穆庆庆人品有问题，所以木猪猪不屑和他玩。盛彦周倒高兴了，顺手掐了一把木猪猪的脸颊，对，不和别人玩，和我玩，惹得秦穗都多看了一眼木猪猪，心想这脸掐起来是什么手感？盛俊按了按额角，只觉得像是一出闹剧，对一旁的保镖使了个眼色，保镖立马过去问穆庆庆洗把脸好吗？穆庆庆抽噎着点点头，他一边往外走，还一边回头依依不舍地说：木猪猪，你别生我的气好不好？得不到木猪猪的回答，他就被保镖牵着手出去。穆庆庆一走，盛彦周马上说：终于安静了。盛俊无奈，你这张嘴啊，人毕竟是个小女孩。盛彦周指着木猪猪，这不是小女孩吗？这不更可爱更招人疼？秦穗适时地打断道：时间不早了，木猪猪该回家了。那口吻俨然一副家长姿态。盛彦周直起腰，时间不早了是吧？那正好也别走了，木猪猪今晚就住这儿，反正明天也不用上学。秦穗还没说话，木猪猪先摇头了，阿爷还在家，秦穗回去照顾你阿爷。盛彦周给安排的明明白白。秦穗接声，那他阿爷可能见不到第二天的太阳。盛彦周转头看向了工作人员，一切尽在不言中。工作人员犹豫出声，我们来照顾吗？盛彦周笑了，那这事儿就交给你们节目组了。工作人员陷入无言以对的境地。盛彦周住的病房是单间，除了病床之外，还搭有一张陪护床，恰好今天用上了。盛彦周指了指说，木猪猪，你今晚就睡这儿。这时网友纷纷替秦穗表达心声，那我走。睡地板也不是不行，但秦穗没有像弹幕猜测的那样忍辱睡地板，他转头跟盛俊一起离去。穆庆庆想着现在没有木猪猪了，就又大着胆子去接近秦穗，他眼泪汪汪地说：哥哥，你可以帮我和木猪猪说说吗？秦穗回头看他，你管盛彦周也叫哥哥？穆庆庆顿了下心道，难道秦穗这人还比较霸道，还不准他叫别人？穆庆庆还没理清楚思绪，秦穗就已经先不阴不阳地说了句：你哥哥挺多呀。穆庆庆重振旗鼓委屈地说：我没有哥哥，我只是想和你们玩。秦穗语气淡淡，和我们玩？木猪猪都不爱和我们玩。穆庆庆咬住唇，心想我和木猪猪又不一样，别再叫我哥哥，我有个亲妹妹，她要是看见电视节目会想撕了你的嘴。秦穗说完，拉开迈巴赫的车门坐了进去。穆庆庆面容扭曲了一瞬，他知道秦穗有个亲妹妹，后来在国外自杀了，这辈子还未必有她过得好呢。另一头的病房恢复了安静，穆阿爷有人照顾，木猪猪也就不执着回去了。他问盛彦周还痛吗？盛彦周被他这样看着心都软了，早就不痛了。盛彦周又问了一遍，秦穗没欺负你吧？木猪猪摇摇头，我没和他一起玩，不过我们今天一起卖蘑菇了，一共卖了331块。闻言盛彦周胜负欲一下就上来了，下次我帮你卖1倍还多。木猪猪点点头说，他和我卖蘑菇，要把钱分他一半。盛彦周酸溜溜地说，分他干嘛？木猪猪从布袋子里拿出钱，先摸了一张5块钱递给盛彦周，也给你分。盛彦周的不爽瞬间消失，他捏着5块钱跟捏着500万也差不多。木猪猪和秦穗没有回村子，村长就又摸到了木猪猪家，他和木阿爷嘀嘀咕咕耳语了几句，木阿爷脸色好一通变幻，最后犹豫着摇摇头说，不行，这事我不干。那节目组还给我1000连，那个盛大少爷还说将来我要多少就给我多少。村长在心底骂了几句脏话，摆出更强硬的姿态，放屁，你信那小少爷的话？他哄你脸，你看他人都走了，有要回来的意思吗？木阿爷面露动摇之色，村长趁热打铁，那小丫头骗子拿了节目组的钱转手就给满审他们，你1分都没捞着，你不气吗？我给你1万，这是办成了，人家还要给你拿几万块呢。木阿爷目光闪烁，半晌他重重一点头说，这是包给你办成了，那小丫头再不会碍着你们的眼。第二天节目组生怕秦穗他们赖在县里不走，一大早就来砸门了。秦穗还挺配合，坐上迈巴赫就过来医院接木猪猪。木猪猪坐在车内，掏出钱一张一张分给秦穗。秦穗没拿过这么皱巴的钱，他挑了下眉说，你自己留着吧。然而木猪猪固执地往他掌心塞，你以后就可以自己拿着钱去吃饭了。秦穗听懂他的意思，原来是不想和自己打交道，生活让他自己解决。这小姑娘的心门还挺难敲开。迈巴赫驶回木家村，刚到村口就有人挥动着手臂，一边拦车一边喊，木猪猪，木猪猪，你阿爷叫你赶紧的去一趟表姑婆家。司机这时候也放缓了车的速度，去干什么？这话是秦穗问的。拦路人愣了下，小心地看了秦穗一眼，然后才说，他阿爷说让他去取个东西，好像是木猪猪阿妈生前的东西吧。木猪猪眼底燃起一点光，他高兴地用力点头，随后眼巴巴地望着秦穗，我要下去，能帮我开开门吗？秦穗让司机送他过去，但工作人员提醒节目需要节目效果，不能什么都帮忙。秦穗思考后亲自给木猪猪开了门。去表姑婆家的路全是土路，等木猪猪走到的时候，鞋上身上溅的全是泥，他小心地推开一道大铁门，走进院里，院里铺的水泥地，木猪猪有点不敢落脚，免得等会儿表姑婆一生气不把妈妈的东西给他。猪猪来了，今天的表姑婆却格外热情，走出来牵住他的手，走进去说话。木猪猪被牵进门，才发现里面没开灯，表姑婆转身关好门，灯绳一拉，白炽灯亮起有些刺眼。木猪猪本能地闭了闭眼，再睁开才看清客厅里坐的是谁，他头皮一紧，转身就要跑，但被表姑婆抓起来，双腿一悬空，不管怎么挣扎都跑不掉了。表姑婆笑嘻嘻地说，你这孩子跑什么？你也好久没见你表叔一家脸，每年过年木猪猪都会见到这个远房表叔，表叔会笑眯眯地摸着他的头，递给他一个红包说，跟叔叔去过好日子好不好啊？那时候木猪猪不明白是什么意思，后来村子里的小孩都围着笑话他，木猪猪要被他阿爷卖了。
卖去给瘸子当小媳妇儿了。穆猪猪很害怕和老师说了。第二天表叔就又来了，表叔很生气，你那个城里老师是来支教的，待2年就要走的，老子告诉你，没人能护得住你一辈子的。说完，表叔扇了他一耳光，重重的一耳光，扇得他耳朵嗡嗡作响，鼻子也流血，耳朵也流血。他站在那里喊阿爷，阿爷就倚坐在门槛上，吧嗒吧嗒的抽着旱烟，叹气说：“猪猪，阿爷一个人养你也不容易咧。”再后来就变成小小的穆猪猪来养穆阿爷了，表叔也再没出现过，久到穆猪猪都快要忘记他了。直到这一刻，那一耳光的记忆瞬间被唤醒，穆猪猪的脑袋又嗡嗡响了起来。他攥了攥手指说：“我要回家。”闻言，表叔起身走过来，从表姑婆手里接过了穆猪猪，他笑得两眼眯起来：“回什么家？跟表叔去城里住了，车就在外。”